大家好，我是 Miss 米雪邦，欢迎回来我的 channel。我人现在在机场，我们要去哪里呢？我要去马尔代夫，人生一定至少要去的奢华旅行。经过4小时的飞机旅程，我们到达了马尔代夫。现在已经是这里的时间，晚上9点了。现在我们就要 check in 马尔代夫机场附近的一个酒店。我们到了我们的 hotel， 现在已经是晚上1点15分了，马来西亚时间。好累呀，好困啊，要睡一个觉。看看我们的酒店，真的超级的小，只是还有接机服务，而且是单人床，1人1张床，睡一觉，明天早上我们就要 check out 了。好啦，拜拜。7早8早马尔代夫的时间6点半我们就 check out 了，然后我们等下就要去 airport， 然后就等水上飞机呢去昂沙那 resort 啦，好期待哦！早早就能 check in， 好幸福，因为这酒店真的太小，然后这个城市也太小。我老公就说不想在这里待久一点，他们很贴心为我们准备早餐，因为我们来不及吃他们早餐，他们早餐是7点多才开始。不要动，不要动，不要动，手握紧紧，这样子赏完了。
你是什么鬼？ My name's Nick. I work in the marine lab. Today I'll be feeding the stingray.